镭射塑胶焊接是一种利用镭射能量连接热塑性材料的技术，其原理是透过镭射光加热塑胶表面，引起局部融化，并在冷却时形成牢固的结合。相比传统的胶合、超音波或热板焊接，镭射焊接具备高精度、高效率及无污染等优势。镭射塑胶焊接以其精准性和灵活性著称，可处理复杂几何形状的部件，同时局部加热的特性有效降低热变形，并保护敏感电子元件。该技术无需模具和胶粘剂，减少生产过程中的毛边与粉尘，降低了制造成本与环境影响，特别适合需要气密性与无尘环境的高精密产品，如汽车内部零件和医疗器械。镭射塑胶焊接技术提供高效和具成本效益的连接塑料元件解决方案，是汽车、医疗技术和消费电子产品等行业的理想选择。